然后妈妈，你说妈妈呢？妈妈呢？妈妈就是在这边做服务驾驶舱，这边是妈妈的客舱，给服务旅客的准备餐食啊、饮料啊，妈妈都在这边。后来这个是2号进去服务驾驶舱的，知道了。哇，这边还有个飞机的。别怕，别怕。过来啊！往前头看，不要往后头看，往前头看。对，我们要胆大，来看一看客舱，看看妈妈客舱里面的工作的地方，这是妈妈平常在飞机上服务旅客的地方。你看我女儿在跑嘞，带她看看这个。来，洋洋，看着妈妈过来吧，这是妈妈的服务间，看到了吗？妈妈平常在这边操作机门。这个应该是737系列的。不是，这是737吗？好像不像啊。没有737，空客不是这样待命的把手。这会不会是苏联的飞机啊？不会。你看卫生间，看到了啊。愿你现在过得幸福安稳。若再相遇人海黄昏，你是否还记得我的眼神？藏在我回忆里的那个人。有你我的青春才算完整，感谢曾经你的认真，让我知道。带着外婆一起开飞机，我们坐哪一个呀？坐这个。坐这个对吧？妈妈来，坐妈妈的腿上哦，来跟妈妈开飞机哦。哦哟呀呀，我不也比一下。哎呦，我比一下看飞机。哎呦，妈妈可有。真的有开飞机哦。好了，我开始上去的吧，好。这个手都上来了，这个就好，不要大。哦。速度控制在70到80节。看起来了，看到飞机起来了吧？起飞了对吧？飞起来了吧？后停你完成着陆。哦，在跑道上准备起飞了对吧？下轻点脚刹，慢慢减速到飞机停止。此次飞行即将结束，速度抓紧座位均能系到好成绩。成绩好的别骄傲，成绩不好别气馁，再接再厉，相信未来会飞得更好。飞起来了吗？你要看飞起来了吧？飞起来了，飞起来了啊！你看我老公，他要去报直升飞机的名了，我真的是服了。在那个奉贤，你看我女儿这脚跟着爸爸一起在开呢。开飞机呢，你看，凶的嘞！哎呦，拉呢！哎呦，你看我女儿。喂，侬搿能介，你眼睛要看着的呀，小朋友。眼睛要看着的呀，侬搿能这个眼睛非常，这有很多按钮，或者你摁个按钮，让那个送点水进来。那妈妈进来给你送水了啊！哎，头点呢？你看，看着爸爸，我女儿也是爸爸的小迷妹呀。按一下，按一下，妈妈。妈妈进来给你送水。哦，你拉伸了，你看你拉伸的话，飞机机头就起来了，看到吧？看到吧？飞机翘起来了，看到吧 Go，come on。出来了，好，走了。走吧，走吧。你看我女儿这2大眼睛啊，大眼睛犊子。哎，来，大眼睛杨宝。2个眼睛长得跟铜铃一样。走，去追他好不好？走。